咳嗽会传染吗？如闻医生特邀专家任辉，西安交通大学第一附属医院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主治医师。咳嗽是一种临床症状，我们要分类来看引起咳嗽的原因是什么。如果是因为病毒感染导致的咳嗽，那么通过呼吸道的飞沫是可以传染给身边的人的。但是如果是肺癌或者是咳嗽边性哮喘这些原因导致的咳嗽，那么它是不会传染的，因为它并不包含有传染性的病毒或者是病原菌。那么如果我们老百姓自己不能够判断的时候，尤其是在冬季上呼吸道感染流行的季节，那么强烈的建议大家戴口罩来阻断呼吸道的飞沫传播，这样子的话对自己来说是一个保护，对周边的人也是一个保护。那么还有一个就是要在这里呼吁的，我们要注意咳嗽礼仪。当您想要咳嗽的时候，请您拿手绢或者是纸巾捂住自己的口鼻。那么如果当您身边没有纸巾的时候，您可以使用自己的臂弯来挡住自己的口鼻。那么如果手接触到了这些分泌物之后，也一定要进行及时的洗手，来阻断传播途径。